谈艺术的窗口，评谈知音的朋友，我是黄磊，欢迎走进电书场。我们要请傅老师来给我们介绍一下我们这次系列开篇的一些创作的一些感想，好吗？马龙出进搿个长篇的，那么阿能够侬没有长篇，阿能够写成部系列开篇呢？那么我就开始在讲酝酿这样的想法。第一首诗就是端阳，对吧？那么第一首端阳讲述的是讲襄阳有家人讲，是刁难楼。刁难楼。伊到外头去了，但是外头去，自家屋里向就是妻子嘛，刘氏，搿么是刁律师，就跟王文啊，通奸。那么但是刁律呢不晓得，那么等到就回州来了，伊辣盖不明不白之中，就是怒吃之后有砒霜和矛盾，就是讲是百病身亡，这个死脱了。那么主要是讲啥讲一个故事。主要是讲一个故事啊，就是事件发生。对，突发出来，让人家晓得是出现啥样桩事体了海，结果发生一桩案件了海。那我知道您的开篇是用小阳调来唱，小阳调是非常爽利清亮哈，韵味醇厚哈。那么怎么会想到用小阳调来唱这段端阳呢？那么一个呢，那自家的嗓音，自家觉着呢比较适合唱小阳调。那么第二个，为啥要先搿只开篇唱小阳调呢？因为第一只开篇呢，就气势比较强的，要讲一桩事体被人家晓得啊，来到我搿。第三个辣海比较流畅，让人家慢慢就根据呢搿个开篇，慢慢就渐入佳境，慢慢就是根据呢一大进去晓得个事体。讲观众朋友一定按捺不住急切的心情，那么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来欣赏蒲建东用小阳调啊演唱的这个毛绒出京的系列开篇的第一篇端阳。对呀。调句一起西进步，与我比呀一月都生于茅堂为宝贝，分离兄弟结亲，no。金山龙珠欢相斗，那句像王定贵吕守我，他们君相合两相后，花田出来江楼上天梯，不必站楼。脾气呀儿娘西旅人，穿破家人起风暴，满须之中上披多，何必如来
共伴奏有82年，新民人都谁知风啊送内绿珠，问他今非我最手妻妾英俊东乡外一家儿媳相呼好那大碗也上天中的西京用完最以后我的莫须满身上皮克肌七枪绿红滴血斗苦力大义否命到开拓东人把兵死松松逆旅莫凶口杀了10年事情老年老接下来是第二段了，第二段就是出京，马龙出京。毛龙出京，那主要讲的是毛龙了。对，马龙得中功名了，做得新安头人。那么一路浪向望镇襄阳来，襄阳就是阿哥第二家的屋里。那么你就想了当初辰光，那还认得阿哥，因为自家落难的辰光，阿哥曾经捐济过礼的，受过第二家的恩的。那么你想可以报恩了。那么还有呢，就是讲姓唐的一家，唐的一家那个不来继承伊屋里向自己又杀得来，随上你一个人。那么你还来还推测这个兄弟们也生死不知。阿哥呢分开之后分盘队，就是搿趟好几位嘛，我手中案，想不到一到襄阳就晓得阿哥死脱了。这个神奇的犯错。这位毛龙出京，那您用的又是什么样的手法？什么流派来演唱呢？这个就是洋调。洋调，杨振来了。因为杨振用的调呢，就是情绪充沛，感受力特别强。那么我觉着唱杨振用调队呢，对我本人讲起来是比较合适的。这个是因为洋调。好的，那么就让我们一起来听一听哈。接下来用这个福建都用洋调演唱的毛龙系列开篇的第二篇《出京》，一起来欣赏。口是黑川双牛接地君恩
后，金山山花飞登一后光代替心绪这水漉漉都是一季分不过有在送金真记得落魄飞扬这几山尘一地今年雨水里爹毛蛋这一三兄弟不是群难受我地方能够早上亲的寻几日天许恩生去记心的随后当日早地配生死身旁年满记这恨几十金山一披甲表兄归家之近一年，姑姑啊，必须太夫可将小的年，均非重相见，须在咫尺间，我否已是最多挂起心机有手几里。
也会不许完蛋，你谁知一笔一生用绝于民内部离恨提伤心，志痛有否必？那么第3篇好像就比较，它叫闺求啊。那我想顾名思义，闺求，闺就是小姐的闺房啊。对。那么在闺房里求什么事儿呢？这个内容讲的是什么呢？讲啥事体嘛，就是马龙得知这样的，经过查访啊，里向这个凶手，一个是阿瑟，是第二类是唯一的呢，就是阿瑟屋里向隔壁邻居王文。那么因为阿瑟后来讲起来，后来老板大得不得了，要牵涉到精神向的想要国上来他是呢皇帝了，所以才是这个证据还分拿上了，你不去惊动他。但是一个隔壁个奸商王文了，你就先弄你捉起来。王文的妻子高小，徐氏结了。那么徐氏个人呢是比较心地善良，夫妻总归是夫妻。那么你想他没办法，只能够求到隔壁的第二律师，能给他马门想去通用的这个，男人去发出来，登门去求这个第二律师，是2个女性团队。那我知道您这段是请陈演跟你一起合作，对。那您是用的是省调，陈演用语调来演唱。对的。那么为什么想到用这2种流派来演绎这一段呢？一个呢，因为这个角色是女性，那么女性呢，来唱起来稍微要恢复点，不好推刚强，对吧？那么，我虽陈演唱的呢是语调，那么我实际也可以唱小洋调，但小洋调往往我小我用都用了，要影响语调，小洋调的语调浪向加过来交关么子，所以我就采取了用声调，但是唱腔里向呢稍微慢弄点，因为一直来求。没办法，当面发下钢琴上，但是音头和都不离。我为男人现在出这2个事体，搿个事体是因为难起的，所以难看了哈办。一方面搿边听节目也接着，因为晓得搿个事体败露之后了，非但王文明发白，自家身败名裂，包括搿条命侪被他发白，所以辣海唱腔设计啊，因为搿个语调呢是这个刚来是之间的把妹、拍子。你才经过处理的，那么侬当时辰光是第二类是听见搿个消息，也是紧张，也是吓，各种情绪呢，那表现得蛮好的。所以搿只开篇我觉着蛮好听的。好的，那么是一来听一听。好，我们来听毛龙出清系列开篇的这第3篇《闺求》啊，由福建东和陈演一起合作的，请欣赏。王文来西进来水，同样相关的事与
第十集中是好狗，说来是一副举个海服手，看见是非难以用，走路口痛切记门，没奈何登门的面是相聚。这春天灵来拜会，此时唯有家，追忆落西楼。昨天才得归家，去千水中间是个山翠，樱花满地谁是担，莫不是夫妻肺，莫难不是与奴的家来伴有谁？家应尽
伤心不知聚泪泪。大娘怒风滚下去，浪荡的所需，可怜薄命女，手里把凡事追。看清真翁共寿满，身边再将十弟手，倘是万分你在后，恩恩悠悠一笔勾，大娘一口记手。莫真追悔恨家不思语，事发东川内也奉命运，更见是杀风龙被所跌于雷，父从雨红呀雨，即将更见把车里推，叔叔归人把风谋去，免得是生浪费心灵虚，送来手中玉板，马龙上门里白发枝头一满身。看来进入最后一篇展标啊，对，展标也是可以大快人心了啊。您是和周红一起合作，对，您用是下调，无调啊下调，周红用立调来演唱啊。对，这一段您是怎么处理的呢？那么搿只开篇呢，那么那个海西啊，在那当中我唱一段下调了，别讲是副奏者，是唱一个对搭子尾巴，当中一段就真正一块立调。因为搿个一段呢，并不是讲要那个凶器马上杀，还有想法夸张劲，我反而是从另外一只角度去讲，夏里辣海灵犀门前，心里一种反思，回想自家的所作所为，夜里要后悔，对不起啥人。辣搿一来呢，我觉着是个也稍微有积极意义，我就讲有句闲话嘛，人之将死，几许接受。搿个好，求大家这个千万不要来哄我走错了，实际上件事体。那么唱离调呢，
是比较适合我搿个情绪表现出来的。这个只开从头到尾一头演练了。那么我呢，当初是这个辅助把子，但是那我这是需要开篇的，当中意头，基本上这样的内容。好的。那接下来我们来一起来欣赏这个大结局啊。妻在心吹，天气凉，年后织女为女郎，剧中泪湿万定归，随口同声悲中将举笔欧神动一节，吹竹引领是梦想，欢喜非我是一代，奇迹人不知今。想茉莉悲花店里是吉他扎进一丝他是母你的谁谁回忆为笔墨很满很悲诉，很风沙，很家风旅客，很见良友很不够给言
清光，无比四美香。我恨啥有来身不济。恨不够姐妹不追郎，恨不能同盖地比，总是两。恨不能再给谁口之随便能说。大须见非人头马蹄不知，鬼子须得打家巴上，对举即可否上。真奈我因啥否以继父郎笨蛋！偶是谁可追问判？一念之差，寿命犯他人龙后黑儿大立在公民心事也爹家宋真大门响。感谢福建东来做客，谢谢。哎，再见。好，观众朋友们，再见。谢谢各位朋友对我支持关心。